不走，云空翻出杨柳桐。我家人约我心了痛，这是空世出彩回，追返舊地。我雖不先敢
他叫你向思望文經，我知道你為曹丞相撰寫完《後漢傳》，既然已經連腳尋求之餘，正如歸附返家，天倫重聚啊！重聚天倫，意下如何呢？
马高居，更被延上莊嚴，以皇后之禮恭迎文姬啊！是否迎嚟歸漢之節度使董治呀？正是持正守節，盡誠空。唉，當日你歸漢絕戶，已將此因果終啊！緣由天定，我當量你苦衷。多謝燕王，可念餘情，望你還將如痛。放心啦。雖斷夫妻情，又存兒女愛。為你賢良後母，莫教虐待情我早已誓不重婚，兒女何來後母啊？文姬啊，你且多保重，你莫再憂慮重重。天啊，天啊，你可否見憐，能使董治君放文姬歸我呢？我已
遍天下，都可受其功。迟啦，哈！人世難留，只有雲隨哎呀！文姬啊！